大家耳朵注意一下哦，我要喊很大声哦。哎，可以，真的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手道选手文姿云，跟我一起接受 L 的一心二用爆发力大挑战。I'm ready for challenge， 我准备好了 ，Go。爆发力，爆发力，爆发力！下一个，啊，我什么时候是精灵了？我是小星星，失败。我觉得应该是坚持到底、永不放弃的精神吧，就像这个一样啊，不行，还是失败。我觉得我应该是一个甜点师傅，或是抽这个大赛的冠军。前一阵子应该是肉桂卷，但现在的话应该先暂停，我会朝着泡芙或是蛋挞前进。但我都一直看人家在学，不，一直看人家在做，我就自己很想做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没办法一心二用，哎，不行不行。我最近喜欢拼图，我觉得因为我觉得拼图是一件非常非常疗愈的事情，然后拼完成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好有成就感哦！必做的仪式哦，我是一定会化妆的，因为，牛啊，我把你照顾得真好。因为我就觉得上场就是你除了展现你的美丽之外，你还要美丽。我觉得我跟教练有一个仪式，就是他我们在上场之前，他会拍我的背说跳跳。哦，我就还好，连我自己都紧张了。他还跟我说加油加油，然后拍我的背，就是有一种相信吧。我要上场之前，我会站在他的前面，然后很自然的让他拍我的背，然后我就可以很安心的上场，因为我知道他随时都在。应该说，喊声是一个得分的条件。然后如果你在展现力气的时候，没有一个，就像我刚刚在抽这个的时候，我是没有办法讲话的，因为需要一个力的展现。啊，早知道我前面都喊了，大家耳朵注意一下哦，我要喊很大声哦。哎，可以，真的耶，原来都是因为我没有喊声，所以才那个。刚刚有说，如果那个蛋糕啊，就是到我衣服上面的话，我就把衣服带回家。我来喽，我来喽！我们看最后一关会不会成功？三、二、一，哇！直接拜！还好没有弄衣服上。OK， 其实失败只是一个过程，过程总是美好的。很谢谢大家一路以来的支持，然后。今天其实有你们，一路上有你们，然后才能造就今天努力。所以不管结果怎么样，重点是过程你是享受的，那就好咯。今天挑战失败。想看更多我的专访，请追踪 L 台湾，然后再追踪我，拜拜。